妈妈一定要学会的7种素菜做法，最后一种好吃到跺脚。第一道，韭菜炒鸡蛋，到底是把韭菜放鸡蛋里炒，还是鸡蛋放韭菜里炒呢？估计很多人都搞不明白。今天就把做法分享给大家。首先把清洗干净的韭菜切碎放入盆中，碗中打入6个笨蛋，鸡蛋中加入少许胡椒粉和鸡精，用筷子搅匀备用。锅热倒入韭菜，炒出韭菜的香味，加少许盐，韭菜炒至出水变少就可以盛出备用。然后把鸡蛋倒入韭菜中，充分搅拌均匀。锅中油热，倒入鸡蛋液，煎至定型，完全凝固后炒散，可以把鸡蛋炒至表皮微黄，这样吃着更香。最后翻炒个10秒就可以了。这样做的韭菜炒鸡蛋好吃又下饭。第二道，看似简单的炒黄瓜，你在下锅之前加上这一步，炒出来又脆又爽，还非常下饭。5毛1斤的黄瓜先一切2半，再分成3条，去掉瓜瓤切成小段，加1勺盐，抓匀腌制5分钟，杀出水分，再倒入清水，洗掉盐分，捞起来攥干。油热下五花肉煸炒出油脂，加蒜末、小米辣，少许老抽，翻炒出香味后倒入黄瓜，加点陈醋、鸡精和蚝油，翻炒均匀入味即可出锅。下次黄瓜你就这样炒，酸辣脆爽，好吃又下饭。第三道，以后要是想吃酸辣土豆丝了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做法简单，酸辣脆爽，非常下饭。首先土豆切成片，再改刀切成粗细均匀的丝，放入清水中，加一丢丢盐和白醋，浸泡出多余淀粉。锅热放1勺猪油，下葱蒜干辣椒，炒出香味，倒入土豆丝，大火翻炒均匀，炒至断生。调味加盐、鸡精、生抽、香醋、青椒丝，大火翻炒1分钟入味即可出锅。想吃你也去做起来吧。第四道，以后要是想吃炒合菜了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3碗米饭都不够吃。首先泡软的粉条，加少许老抽、食用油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防止粘连。油热倒入4个鸡蛋液，将它快速炒熟炒散。锅留底油下葱蒜、小米辣，炒出香味，然后倒入豆芽，炒至断生，再放入粉条、鸡蛋和1把韭菜，调味加生抽、蚝油、盐、鸡精，大火翻炒个5、6、7、8下可以出锅了。你也做给家人尝尝吧。第5道，我告诉你啊，以后你们要是想吃鱼香茄子，可千万不要过油，那样既浪费又麻烦。首先茄子切成长条，接下来才是重点，加炒菜2倍的盐，腌制10分钟，腌出多余的水分，然后加清水清洗掉多余的盐分。我发了100多个作品，还没有得到您的关注，真是太惨了。这个视频您就留个关注吧。你的厨艺一定会步步高升。攥干水分备用，调鱼香汁就记住这个规律：5勺清水，4勺陈醋，3勺生抽，2勺白糖，1勺淀粉搅匀。油热下8毛钱肉末炒出油脂，再放姜蒜，1勺豆瓣酱炒香，炒出红油，倒入茄子和调好的鱼香汁，大火翻拌均匀，炒入味。最后放青红椒、葱段，大火翻炒个4、5、6、7下即可。这样做的鱼香茄子一点也不油腻，真的太好吃了。第6道，辣椒炒肉，到底是先炒辣椒还是先炒肉？这个步骤很多人还不解，今天我就把详细做法分享给大家。辣椒炒肉首选梅花肉，因为它有肥又有瘦，瘦肉里面夹杂的肥肉，这个部位的肉是最好吃的。切成薄片后加生抽、老抽、蚝油，抓匀腌制10分钟。锅不放油，下入辣椒，加1小勺盐，一边炒一边压，压出辣椒的香味，再盛出来备用。另起锅把肥肉先炒出多余的油脂，再下腌好的瘦肉，拍蒜、豆豉、小米辣炒香。我每天都会分享好吃的家常菜，平时不知吃什么的时候，留个关注吧。主页几百道家常菜，总有一道你喜欢的。再下入辣椒，加生抽、鸡精，开大火翻炒均匀即可出锅，又香又好吃，简直就是下饭界的扛把子。第7道，这是我家餐桌上最爱吃的素菜，营养丰富，怎么都吃不腻。首先番茄对半，切成小块，水开下白玉菇和黑木耳，煮熟后捞出备用。3个鸡蛋打散，炒熟盛出，另起锅放葱蒜、番茄，炒出汁水，倒入白玉菇和黑木耳、鸡蛋，加盐、白糖、生抽、毛油，再加葱段翻炒均匀，好看又好吃，你也试试吧。